嘿，大家，我是 Live Tree Worship Team 的 Creator Leon。在这个系列影片，我们主要是想给影像的创作者、YouTuber， 还有活动人员，甚至是直播主相关的教学内容。在当中，我们的团队也会跟大家分享为什么声音、灯光跟录音后制是一个创作者需要具备的技能。希望在以下的内容可以帮助创作者提升软体的技能，透过媒体让世界看见我们。在分享的同时，我们也想跟大家介绍我们的团队 Live Tree Church。这里是陪伴你寻找人生方向，陪你热情建筑梦想，陪你勇敢拥抱关系的地方。因为在一场的活动、一场节目的录制、一场 podcast， 都会需要有专业的人员去控制各种伴奏的音乐、人声，还有乐器的音量。在谈到音控师的工具，就要来跟大家谈谈 mixer 或者是 console， 中文叫调音台或者是混音机。在接下来我们会用美国的一个控台牌子 Midas 的 M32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的相关内容。在今天的这集也想跟大家谈谈什么是 gain 及如何来设定它。如果谈到 mixer， 第一个会谈到的旋钮就是 gain。很多人会误以为是音量的旋钮，但其实它是用来标准化声音讯号进到控台的工具。因为所有的 vocal 乐手的讯号都会从导线进到控台，大小都会不一致，这时候就会需要透过 gain 的旋钮来调整它的讯号，进而控制在一定的范围内。那我们要如何来调整我们的音量呢？我们就会透过控台上的 fader， 中文叫做推杆，来调整我们的音量大小。接下来让我们练习一下我们如何来调整 gain。在调整 gain 的时候，你必须针对每个乐器、每支麦克风进行调整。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步骤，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步骤。因为当歌手在唱歌的，或者是乐手在弹奏的时候，我们会调整我们的 gain 的旋钮，让讯号的颜色在绿色到第一个黄色或者是橘色的灯号之间的范围。以 Midas M32 为例，它的讯号也有一个可量化的范围，我们通常会调整到-18 dB， 让它的讯号有充足的能量。那为什么我们不把 gain 转到0 dB 呢？因为当我们乐器弹奏的力道或者是强度提升的时候，如果没有预留一些空间，我们乐器进到控台的音量就会呈现爆音的状态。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声音需要控制在-18 dB 之间。因为你可以在控台上按下 mute 键来调整我们的 gain， 这并不会因为 fader 去受影响，我们仍然可以去调整我们的 gain。因为 gain 是用来调整声音讯号的大小工具，而 fader 才是我们用来调整音量大小的工具。在影片的最后，我们也可以留下我们对于 gain 的疑问，或者是你们团队在操作时有遇到什么样的问题，都可以跟我们分享，我们很乐意为大家解答相关的问题。